这没事没事，我们家这算环境好的了，算还不错的。对他这边一家隔一家很远，都在这里。刚吃好饭，我们几个都也没吃。明天也想看直播，天气好，回农村种菜可以的啊。没去，也没什么人。小千，今天不是正式，今天只是做菜，叫亲朋好友来做菜，明天才是。谢谢大家，谢谢老郑 ，OK， 明天才来啊。今天是24号。杀鸡，准备好切好菜放冰箱放起来，明天一炒直接一起来吃。猪哥放心我现在是在加油，等我回去肯定会做我跟小区的小家的，这个大家放心。现在在努力，那你们打算几时结婚？因为大家知道嘛，小潘也不骗大家，正因为穷我才跑到这边，带着老婆孩子来到这边加油努力，或者做点小事情啥的都可以。因为在那边小潘没文化，没啥起点，所以我才跑到这边来。这边肯定各方面要好一些。现在在加油，等回去了之后才有钱去做事情，人家说的我都紧张了。这实话实说的，小潘不会说去忽悠哥哥姐妹，有一说一，有二说二的。我早上杀出来啊！对我喜欢讲实话啊，因为我面对大家的时候就像家人一样，我把大家当成我的家人一样。不知道哥哥姐妹怎么想的？对，都不容易，生活中没有一个人是容易的。看看出这好。因为楼上不是不装，那个时候我们要装了，人家把定金给我们退回来了，说8月15我们一直都没去找他。明天搞几个海鲜，他们这边的人很喜欢这个，窗户不装嘛啊。不是今天摆酒，今天做菜好。今天小杰哥还是摆设好看，入乡随俗，我只能说入乡随俗，因为毕竟是老丈人他们的房子，他们喜欢这种，就按照他们的要求。我只是客人，我来，虽然说这些都是我们一家人还有哥哥姐妹的支持和努力，但是，我能不能说我只是客人？我可以说这个话，这个也好看啊。明天带一下货，流量很大，因为明天他们要走了，他们要去忙了，他们不在这，我们奖品或者啥的还是比较麻烦的，看习惯就好看了啊，是吧？小潘这么一说，大家就知道了，对不对？你怎么能这么说自己？那确实没毛病。我这么说也对待我的客人，因为毕竟他们的一辈子的房子啊，肯定他们要挑选自己喜欢的颜色啊。对，是家人啊，对，是家人。说错了，是家人。看看猪肉放哪里去了啊？不知道放下面还是放楼上，可以挺好看。我只能说入乡随俗，家人们。各位姐妹，我们只能说入乡随俗。其实我也不太看得上，但是我看习惯了，我就感觉好看。猪肉放哪里去了？放下面大冰箱了是吧？炒2个中国菜，好吧？拿猪肉炒就行，可能他们吃不来这个。我没找什么，我去看一下看一下猪肉，拿饮料给他们喝。下面没碗嘛？有碗，我去。好，行。窗户了，我问你的。窗户是这样子，我刚刚不是讲了吗？我说那个时候我早就定了，中秋节前。那个老板他说他忙不过来，他把定金退给我们，直到现在都还没去找他，没去叫他来装，因为他收了我们定金，不能说忙不过来把定金退给我们，还被我小舅子说了一顿，就没去找他做了，到时候重新找个人，后面必须装窗户，要装的哥，必须放鞭炮没有？没放鞭炮，没有，我拿这个。在休息，等小区再炒个菜去。不用炒菜啦，别麻烦了。不，这辛苦一早上先喝点饮料。碗是干净的，你去不喝饮料吗？这里也是明天装，这样还好，可以透气吧，10点装，不允许放鞭炮，这边不允许鞭炮的，放鞭炮会不会吃糯米饭的？哦，这边没有糯米饭吃，没插电，这里没插电，明天这里会装上那个叫什么来着？柜子，会装上碗柜这些。排气孔在后面，只是买了还没到。老丈人在楼上跟他们客人坐着，看一下杀猪的情况。我不是来看猪肉的吗？我带大家来看猪肉，看一下，全部放得满满当当。这里看到没有？这里也放满了，也差不多。今天他们拿了将近1大半的猪肉来做，有炸的，有炒的，有蒸的，有煮的，都有。土猪的，去找妈妈，妈妈在楼上，饿了是吧？去，辛苦了，来。快去！今天买了一单，想换个颜色，可以，因为有你哥，然后直接申请退款，然后换就行了。来，大家看一下，这越南的这个放8+1的，每一桌放这1瓶，一桌放1瓶，这里有10几瓶，或者放2瓶，一桌放2瓶好像，一桌放2瓶，然后碗这些先洗好，这都在这里。鸡肉都是先杀好鸡或者蒸好，都是这样子的。酒葫芦的，好看吗？一早播了，现在早饿了，饿肯定是饿了，但是我叫小舅重新炒菜炒中国菜可能会好一点。这个好看，这挺有特点的。我第一次见，没有是空瓶的，可能就做5桌，
不止。老潘看一下你们那边切菜的效果，用那个大砍刀来切的。什么时候开播夜晚？可能要休息一下，吃个饭，好好休息一下，受不了了，喝傻了。饮料我也是房间里面安排好的，安排妥当的，大家放心。在散装酒买回来就装进去而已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铁粉，都有自己的情怀，都有自己个性的。像我们的同类型博主，他们能有自己的大哥大姐，我也很开心，替他们感到开心。但相反而言，他们也替我感到开心。所以我觉得每个人都在努力中，都在努力中，我觉得都值得尊重。搞个气球装饰挂一下灯笼，没有气球可以找得到，但是。明天看一下能不能挂上。本来想拉个什么来着，横幅，但是算了，低调点。我还是想低调点，因为不能搞得太夸张了。也什么，终于快结束了，小孩非常开心。接下来终于可以把这些路可以正式修了，还有后山都开始挖了，可以修好了。请个歌舞团。等小潘结婚跟媳妇补办婚礼的时候，歌舞团必须要2楼正面不应该刷，直接降低房子档次啊。我就说那好吧。柳和秋秋婚礼还没办，在这边都没办。大家知道吗？以前小秋跟我在一起的时候，那个时候两边家庭都穷，所以在这边都没办婚礼。所以我打算现在稍微都可以了，我想跟他补办一下，是这个意思啊，低调一点对。对，霞云姐姐是的，必须要低调点，不低调不行。在异国他乡的不要太嚣张，嚣张万一哪天出去被打都不知道。必须办，老哥支持你。栏杆，对我觉得边上白色其实好看点，怎么会刷个红色？他就说喜欢这种，没事。那我就说可以，说你和小秋分手那一段，八卦一下。部落情侣难免刚结婚的时候，先办完结婚酒，过几天再办小孩满意酒。拜拜。重情是哪个？没那么夸张。刚才这一副看人家平方眼睛都看直了。OK， 好不好？不是美女。马哈哥，东哥，我也听不懂，不知道说啥。拜拜，辛苦了，感恩。太好了，哈哈哈！跟龙必须挂起来，姨父人很好，他很喜欢跟我开玩笑，人也很好。拜拜，慢一点。他说晚上喝吹牛，他有这么说吗？明天开始来个亲手礼，对，在这边一般他非常喜欢才会亲你的手，或者是抱你，或者握手这些，必须放电影几天。放啥电影？不用，你看外公也走了吗？外公是他是外公的女婿，他姨父是外公的亲女婿，还有些看样子也是差不多，不恩爱是吧？好。他说明天再来，今天先去他女婿家那里休息，是这样子说。今天不开席，今天就做饭哈，做菜做饭，有需要必须支持。我们家琪姐也是那个哈，没有，他们没有，吃了走了。都是家里的人。他说晚上来，对他意思就是明天来还是晚上来哦？应该明天来吧。小弟，你去买点8加1来吧，然后一会儿我跟那个李总喝点。哥哥姐姐们，还有饮料、红牛这些安排几瓶。哥哥姐姐们，今天早上我有一点忙，不好意思。哥哥姐姐们，就是我帮忙杀猪，然后回来，跟姨爹给我干巴他们的煮菜嘛。今天晚上我确定我给我姐夫直播，好不好？今天真的早上真的不好意思，哥哥姐姐们。没你忙你的，但是去给我买6瓶那个两坨那个12瓶那个。都是扣一，好。今天晚上我们不见不回去，不见不散，是吧？如果不见不散。其实小舅子的话，他大家别看他这样，他人的话也很善良。戴眼镜，他看到他这样子，人也很善良吧？你任何罪。下午某上库存，对，先把他搞2码了，然后一会儿加库存的话，我叫他加个几点？下午号可能要晚一点了。几点？4点多吧。4点。因为身体受不住，舅子也是个善良的。其实说实话哈，小舅子他把我当成姐夫，真正的姐夫，他不会把我当冤大头，他不管是做任何事情，他都会说那姐夫。这个便宜我们拿这个吧，我知道，就是你也想帮家里做好。就是如果有什么忙的，我也是会给我姐夫说。他有时候他说我来直播，那个姐夫你先去休息一下，他都会这样子哈。我知道我姐夫直播的很累。你看他前2天跟我们去接平方，接到这里晚上2点钟，然后这几天的话也是家里的事情，基本上都是他来找亲朋好友，都是那个一直去他找，然后杀猪啊、做菜啊，各种大事小事基本都是他家里的男子汉，
就是有一点太忙了，然后今天早上不可以，没事没事跟你们直播，说真的解脱。他是真心的。然后跟各位姐姐们说真的，我有一点不好意思啊，各位姐姐们。大家都理解哇，给我们家琪姐，还有大弟，还有清风哥啊，谢谢各个姐姐们还有的朱哥、清风姐姐，还有叶姐点加号。谢谢各个姐姐们的喜欢我们一家人。好了，不说了，去买东西吧。等一下说的太晚了，吃饭。那我先去。有没有米？没事，你去，我叫你姐发给你，然后多买一点那个饮料，你拿给他，叫他发给你。你说我说的，没有买几瓶，然后饮料的话也给他们买一下。买那个红色，那个红色那你有了，其实也不用买，那个一瓶一瓶的黑色的那个，然后那个不是红牛，那个饮料那个红色那个。还有8+1也安排好，8+1也安排好。那个8+1我买一瓶大那个，这样好吗？哦，原来是，他没多少，他其实我说实话哈，他的钱的话有一分就给老婆攒起来，就是先把那个外债还了。然后我也是要还银行，我慢慢。你的点赞怎么没数啊？有数的。小孩也是个姐夫担当应该的。那我先去，拜拜，各个姐姐们。我也是先忙一下，今天晚上我确定。不见不散。我这小舅子原来搞半天是没米，我说给我站在这半天干啥呢？怎么不去了？原来是这个，原来这个原因，搞得逼不他。没有，他那个他确实啊，我也跟他说。没来。我操！我以为跟我谈感情了。小胖走进家里面吃饭吧。那去吧。啊，菜好了啊！说半天我还以为在跟我谈感情，我操！快点，我回来，我跟你们做一点。坐一会儿吧，去吧，先叫他们去吃饭吧，然后我就没事啊，能理解啊，因为就是说真的，姐夫今天走这么多人，我操，跟我说了半天话，我也真的舍不得我，谁知道我说我，人家是舍不得小弟，拿了你就走，我操，那我先去一下，去吧，我没有，就是跟你开玩笑而已。我刚才看到机车，机车连我是吧？早上我看到他。那我们这今天在忙，所以没那个啊。那我去吧。我一说，我说那我这样，因为媒体确实在这边真的也挺难的。我们拿给他的，他马上放起来，然后因为快过年了嘛，把那个银行事情还完，因为现在人家只是延期，不是说不用还这个原因，所以我也能理解他，终于回过味来了，对。小舅子去买8+1了，叫他去买8+1，陪他们喝点。还以为小舅子跟我谈感情了，让我哐这说半天，结果是。那你笑死我，走吧，我们进去里面。去吧，你去先去陪客人，你叫他们坐，然后叫弟妹上。没事，全方走了嘛，吃个午饭。下午看他们不知道还卖不卖，因为我也不知道，要问一下，看一下情况。如果卖的话，就可能还卖得晚一点。都吃几吨米，还没到明天。正常，对。1分钱难倒英雄汉，这个不是乱说，确实如此。得去8成米越都没人来喝8+1。明天你来看哥。好的，宝宝。今天等了爸爸这么久啊？为什么等爸爸妈妈这么久啊？因为你们去上班也是这么久呀。我手小潘，是我肤浅了，他们回去没事。儿子在越南，对儿子的话，本身就是带着小秋老婆来这边也是在加油嘛。然后小潘也不想给自己的父母压力，因为他还有照顾弟弟他们嘛，所以我们现在能自己带的话，我们就自己带。就是因为有哥哥姐妹，有铁粉，有叶姐、琪姐、大弟哥，还有兵哥、朱哥、逍遥自在哥。咱们还有很多大哥大姐们没回来的，是吧？对，这我们家好多哥姐们今天早上都回来了哈。叶姐从早上7、8点钟陪我们到现在国内都2点钟了。刚才我以为我们那个。我以为叶姐已经去休息了，没想到叶姐到现在没休息。然后我就跟韩哥水嘴吹个牛而已，我也没想到真的。就是胡说八道，然后谁知道姐姐真在。看一下姐姐的东风有没有穿破这个？有姐啊，你看，对，看不到，看不到。你用后面照，姐，你看你的东风。弄破了咱们的棚子怎么办？太厉害了，还好不大哦。这真可以啊，
喜欢小谢谢姐姐很厉害的。还有兵哥也是，直播间好多大哥大姐们都是，还有哥哥姐妹，还有琪琪姐姐，还有天佑哥、大地，还有清风哥，对，还有兵哥、猪哥，所有哥姐们哈。对，大地从早上发红包到现在，真的太支持了，支持了每一位哥姐们，他们的支持方式都是不一样的，都不一样。对的，咱家哥姐们每个都是实力强横，是不是都不同？麦杰 K 顺的舞学一下，晚上你跳，麦 K 健身的舞。晚上哥姐们来。对，因为对业绩很低，大佬都不发话了。我们家的叶老大嘛，我说叶老大还有哥家。哥姐们知道吗？来的走的时候没人知道，来的时候也没有人知道，突然就来个东风就。对，一句话人狠话不多。对，上次有个哥说什么，说什么，他什么弄他睡不着，原来是叶姐来了。姐姐还是胖了。好啊，24乔家24，今天做菜，然后今天杀猪。本来是明天带货，但明天怕太吵了，影响不好，然后我们就明天单纯就给大家看一下越南的风土人情。今天的话我们就提前一天，好不好？要是情况好的话，咱们明天也陪客人去。对，明天才是正。小潘搞那个，他搞那个。那是面对堂哥啊，叶老大。人狠话不多，神秘又低调，对，神秘又低调。姐姐很低调。所以叫小潘叫什么都行。所有直播间哥姐们都在直播间，还有水晶店的好运阿姨、星空姐姐，这些西洋醉阿姨、回那个，下一个会飞哥都在直播间。对，有高山哥，太多的哥姐们支持了。哪边都是客人，哥姐们也是，我也不说那么多，小舅子去陪我们就是这样。都一样，谁陪都一样。这随手几个华子几个火箭，把对面打得晕头转向的，对吧？说实话，今天我就是那个他跟连过来嘛，我们就肯定连过去跟他说一下，然后就娱乐。连一下，没想到直接干上了。展馆直接飞停，全部满了，就是先做菜，一家人全部请亲朋好友来把菜切好。然后洗碗那些洗碗全部洗好，把它弄干净，明天才有的用。好，还有西瓜也是安排好了，必须按高规格来，西瓜也是拉来了。一般还有什么西瓜？一般没有西瓜哈，谢谢大家，好，没有了。吃饭了。吃饱了吗？吃饱了。要多吃点，没事。快点，就是等你。因为有客人在，我那个是吧？我照着客人不太好，我就下了好，行不行？行不行，各位姐妹？姐夫，吃饭。可以吧？